个礼拜我们来乌来瀑布探险，可是这边应该是停这边应该不太好。就等下走一下晃一下，应该是他们就那个啊，对啊，他们就停这个啊。晚上9点半到乌来，这是乌来瀑布对面的停车场。乌来瀑布还有打灯呢，还蛮特别的。电扇吹才会转。内底是迄落呢，树林那有水塘。伊就用爱发电没出来，所以基于借助太阳能。爱啊，他一直想办法发那么多电给我。他怕你没有冷气吹啊，用心良苦，对不？吹不干。哎呀，你看我们都不会去想这么多，对不对？没有就没有，算了，对啊。已经确认3只公凤凰号不会1年就卖了吧？移动不会了。我开始抓。现在是对光。热水桥啊，是不是热水桥？对啦，再去拄卡船落。哦，安尼趴落来哈。好啊。再去拄卡船落。行吧？铁熊已经不行了。铁熊要消灭甜甜圈。哎，才刚开始而已就不行。还是自己啊，基本怕8字头了呀。好。慢慢。我先放哦。小心哦。我们要瞪着要做事，我们要控制它。正在努力中。你要不要做小慧？太慢了啦，人家是3秒以内。快转啊！老板。要做，有可以做。好，出发。好，走吧。来，蹲好。美女妈请师傅先做。师傅请坐。赶快扛椅子罚半蹲。这小哥开了。老婆，我错了，我话太早了。我最近因为露营车偷装太阳能，被老婆发现了，所以老婆罚我要那个抬一个椅子半蹲。好，然后呢？再下来一点，不够蹲。乱花钱要罚半蹲。这个爱蹲甲安尼，这支袂使落去，你知道吗？示范一下来。过来，过来，好来。无啦，嘿，袂使过来哦。哦，无够。啊，过来袂使。等下袂使。哦。卡马去。等我这。好来。等下口壁去。先拉开。
你没有，你这样两边拉它就开了，然后再转一下。对嘛。所以这个是纯金打造是吗？然后你要开的时候也是拉，然后转一下。纯金打造。这不是在业配，真的好用才推荐给大家的。对。那个人家那个师傅要带我去买土地呢，我们起标啊呢。哦，起标开始才会好谈。哎，我参加真正的呢。师傅开发工了。感言又要讲一下。忘了带扇子来了。这个带仔命，带仔命。你无降落者。仔吼，就爱加减开，报时爱加做一个。是。啊，你阿妈开愈济，我就赚愈济。对。来，这一类。乐捐哦，随意乐捐哦。那有叫师傅在走的啦。领导差不多就行了。就行这种的啊，就晒不到太阳，走的就很舒服啊。走到这个，哦，可以走到那个热水桥啊，热水桥，然后。对啊，这个感觉很好。还有玲玲姐正倒，快点有富裕。哇，好棒好棒！这个一定很深的啊，中连冲刷一定很深的。啊，五峰旗嘛是安尼，五峰旗佫无遐水的。系啊，五峰旗无遐水啊，遮较水啊。遮啦满月圆吼，满月圆顶头过迄个处女瀑布上，拢足水。哇，好漂亮哦！内洞国家森林游乐区。拜拜。乌来老街，温泉街。